各位新北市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天气播报。今天呢，大致上还是维持着东南到偏南风的环境哦。早晚期间呢，大致上都是晴到多云的好天气。在下午时段呢，要留意局部短暂的雷阵雨的现象。但没下雨的时候呢，整体来说高温都还是比较炎热的哦。在户外呢，相关的防晒措施一定要做好。那在看卫星云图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太平洋高压呢大致上是位在于太平洋的东南方哦。它台湾大致上呢就是落在高压的西南侧，可以看到呢，大致上是一个东南风慢慢北上转为偏南风的一个环境。环境呢上呢水汽呢并不是到太多，我们看到大部分的水汽都是集中在南边的热带扰动的周围哦。因此呢，今天来说呢，整体来说水汽量都不是到太多，要等到周末期间呢，整体来说水汽会慢慢的有所增多之后呢，才会开始降雨会变得比较多一些。可以看到呢，整体来说降雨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从周三开始呢，会开始受到热带扰动的外围水汽影响，迎风面降雨会有所增多。不过呢，大致上以我们新北市的情况上来说呢，还是以午后雷阵雨的形态为主哦。因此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更详细的降雨的预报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今天呢，大致上上午还是比较晴朗一些哦。午后呢，在山区可能会有一些热对流发展出来所带来的一些降雨，平地呢会有一些影响机会，不过持续的时间都不会到太长。明天呢到后天大致上都是类似的一个状况，不过呢，这样说到后天来说呢，整体来说，影响区域会更局限在山区一带。我们可以看到平地呢，大致上是不算受到影响的。最后，我们来看到未来5日的天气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今天、明天大致上还是留意一下午后雷阵雨的状况。不过呢，降雨几率也不是到太高。从周4、周5来说呢，整体来说天气会更好一些哦。加上平地受到热对流影响的机会呢，会再更低一些。大致上都还是维持晴朗稳定的好天气哦。不过在这种情况底下呢，要留意的就是高温的部分。我们可以看到高温呢，都可以来到35度哦，局部地区有可能来到接近到36度的高温。所以呢，在户外活动呢，一定要多喝水，要多补充水分，才不会有中暑的一个状况。到周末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刚刚说到受到热带扰动的一些水汽的影响，在周末北上的情形会比较明显一些。因此我们新北市呢，整体的午后雷阵雨的情形会变得比较明显一些，强度上来说呢，可能会有所提升。在周末呢，水汽会比较多，降雨会比较偏多一些，因此在户外活动的安排上呢，建议呢要有一些雨天的备案，才不会因为降雨呢而打乱了计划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播报。看我们的商场多气派啊！可是你有做好通风设备吗？有空调还不够吗？根据法规，面积100平方公尺以上的场所，靠近天花板的通风面积要占总面积的2%以上，或需设置强制排烟设备，否则火灾所造成的浓烟会造成重大伤亡。记住，人命是钱买不到的。新北市政府消防局关心您。